我觉得很多人一起帮忙，就是一家人的感觉，就是一个困难，比如说一家里面有一个人来困难的时候，就是全部一家人去帮助他。然后是这样，我怀疑可能3月份我们会再开工，但是这个速度特别快，16号就已经开工了。白色的一个政府做得很不错，它的处理方式特别好。打算继续在白色发展，因为我在这里8年，去年应该还是去其他城市，觉得是白色是我家。